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宙公民的安夫人，非常欢迎您收听我的脸书直播，一天分享一点，每天陪你进步一点点。今天呢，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个主题是跟自己有关系的，叫做如何爱自己，做一个自己喜欢的人。那除此之外呢，我会教导大家如何去练习喜欢自己，三个练习喜欢自己的秘诀。Today I'm going to talk about the topic is how to love yourself and to be a person who you like. Three tips to love yourself. 总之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还是以这个熟悉的母语为主，中文。早安丽燕，谢谢你的支持，亲爱的。不知道台湾现在气候如何，今天我们这边的温度就是下降到-3°C，但是就是地面上并没有雪，但山峰上有被一些冰雪覆盖，那很冷。可是意外的是，就是按理说这个黑熊啊，应该是在深山里，就是可能在他们的这个巢穴里冬眠啊。今天意外的出现了这个熊妈妈跟三只小熊，也许待会我会 po 出来，他们就突然就是跑出来。一副好像肚子很饿的样子，饥饿的样子，所以我先生就跑到车库外面去放了一些食物，就一些苹果跟葵花籽，甚至那个小熊啊，就真的直接从朝着我先生走过来，然后用嘴巴就是从我先生的手上接过苹果，是一个很有趣的画面。不过因为天色很暗，然后所以我也没有拍照，那。所以呢，就是，但是我有录下那个熊吃，就是那个身影，所以也许有机会我会把它 po 上来。台湾现在有太阳，听说台湾很冷，不知道这几天是不是因为有太阳会比较好一点呢？OK， 那继续我们来开始我们的主题。今天呢，我要分享的这个内容就是如何爱自己，做一个自己喜欢的人，然后三个练习自己的这个喜欢自己的秘诀。OK， 那当然我们认识自己是就是我们一辈子的功课，所以我们从认识自己开始之后，在了解之后，然后你可能才会去爱自己，然后重视自己，认可到自己的价值，也才能进一步去取悦自己。所以呢，今天要探讨这个主题，我觉得是很有意义，不只是可以帮助到你，我觉得也可以帮助到我自己。那首先呢，在进入主题之前呢，我大概想要先来自我介绍一下，就简单一个个人的自我介绍。我就是我是宇宙公民高效阅读学习营的这个代言人之一。那我在当时因为完成那个课程，那个我们的这个创办人要求我们必须要在这个学习营里面取一个可以让别人记得住的名字，所以呢，我当下就觉得说，哎，我年纪也不小了，那可能叫生活小记者，可能已经不太符合我的这个年龄需求。后来我想到说，哎，以前常听过什么为夫人啊，什么某某夫人啊，我觉得很好听啊，我就想说，哎，我用我这个安夫人，安这个名字，就是最后那个字的名字，安上。夫人，这样听起来好像比较符合我的形象跟气质，你说是吗？OK， 所以呢，我就是宇宙公民的代言人安夫人。那我的坐标就是我住在美国的这个田纳西州这里是靠近这个美国的知名的大燕山国家森林公园附近。那因为我们住的就是在山区，那我们的山庄呢，就是因为靠近这个国家森林公园，所以常常都会有一些野生动物来访。但最大燕山最知名的动物就是这个黑熊除了鹿啦、野火鸡，但是比较珍贵就是黑熊。所以呢，这里也因为有黑熊而著称，所以也引起很多观光客来这边，就是为了要一睹黑熊风采，来帮他们拍照啦，或者是就是需要能够有一些亲自看到黑熊的一些经验都值得，这些都是很值得珍藏的一些经验。所以很多人都就是驱车前来大燕山，目的就是要看黑熊，即使到现在冬天还是有很多观光客。这个就是在算我们算是幸运的，因为我们住在这么风景非常就是风景非常美好的地方就像因为疫情我们没办法真的出远门去外面度假，可是至少我们可以
看就是有这些动物跟我们能够近距离接触，我觉得也是很开心很棒的一件事，让我们生活增添很多的乐趣。 Hello Jesse, how are you doing? Tommy, and hi friend. OK, I'm going to speak Chinese Mandarin to encourage my Chinese friend. Thank you for say hi to me. OK, 谢谢，有一些老外。那当然我在就是我刚才提到就是我们住的就是这美国的这个靠近国家大岩山森林公园。那这里就是简单介绍一下，这里是全美算是观光第一名的这个观光地区。为什么？因为在可能是因为要转机的关系，所以在可能对很多外国的观光客不见得是那么知名，可是如果是住在本州，就是本地啊，就是美国不管哪一个州，只要有听过大岩山几乎都会慕名而来。所以呢就是 Say hi to Kendra my grandbaby, thank you Tommy、所以大家会慕名而来。那我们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很幸运的这疫情期间我们虽然就是说 不常外出，但至少我们还有这片山林，我们可以去登山健行啦，我们可以就是散步啦，然后这里风光也非常的美妙。那当然就是还有很多野生动物来访，所以我们就是不会觉得生活无趣，就是这个大概就是我这边的生活品质是这个样子。再来就是关于我个人的信念是什么呢？当然也是我会今天会讲这个主题，就是当然我过去就是不断的在探索自己，然后上了一些关于就是自我发展的一些成长课程，所以我渐渐的发觉说，哎，其实我个人有就是有一些信念是我从学习上得来的，所以我因为这样子我就把这些信念把它就是当作是我的人生座右铭，比如说过去不等于未来啊哈，然后每天进步一点点，分享一点点，然后赢得每日的个人胜利，然后再来就是将你的格局放大，然后学习每天学习表达感恩表达爱，然后甚至为允许自己偶尔的断线放空，就是不要太拼命，就是偶尔让自己也慢下来一下。再来就是呢我个人的标签是什么呢？我个人标签就是我是曾经是一位这个舞台经验丰富的琴师兼歌手。那目前呢我是在这个美国的一家知名的健康产业，就是跟我先生担任这个指导者，也是就是我们的创业我们的本业。再来就是呢我们也投资房地产，然后甚至经营这个度假民宿。那由于我热爱生活，我也喜欢这样子生活过得很丰富精彩有滋有味，所以当然我也自诩自己是一个生活的艺术家。好，那在我对我个人就是我希望未来我的梦想就是希望能够成为一个慈善家。当然这个不是未来才开始做，其实现在就是从小地方开始就是做起这样子。然后我也希望能够成为一名作家，因为之前在宇宙公民高校阅读，我写了就是两个月内写了将近30万字的文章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我也希望能够成为真正的生活艺术家，然后呢就是带领人去领悟以及自我去营造，如何去营造自我的一些艺术生活艺术。然后我也希望能够成为能够启迪人心，真正启迪人心，鼓舞人积极向上的一位赋能的导师。这个就是我对我自己的期许。那简单来讲就是如何用一句话来记住我呢？就是看似平凡，其实非凡；以为简单，其实不简单的安夫人就是我也。OK， 这就是我以上对我自己的评价。因为我开始学会爱自己，所以我现在就比较可以有自信的去表达我自己。OK， 那进入主题，就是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一些人生经验。当然，我也很荣幸说有这样的一些机会去分享我自己。我只是一位平凡的家庭主妇，但是呢。我很乐于分享我的生活经验，所以对做直播这件事情难免我会觉得说害怕甚至想逃。 Hello Georgie, how are you doing? Thank you. 但是呢我又想说光是害怕逃避也不是办法，所以呢我鼓励自己就是为了成就自己去帮助别人，所以我希望能够借由自己的这个分享来传播一些正能量然后
当然因为现在疫情就是持续不断在延伸，所以全世界都笼罩在这种就是压力之下，经济压力啊，还有可能忧郁症啊，各方面都会很多很多的压力。所以我觉得我既然有这样的这个宏愿，我不如就把它利用这个直播哈，就是把它展现出来，希望能够借由自己的分享来传播一些正面的能量了。而且我也希望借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帮助我到自己提升自己，然后超越自己，甚至所以呢就算我尽管在害怕紧张，所以我还是选择去积极面对。当然在开这是就是要打开这个直播的这个就是手机要把它打开直播的这个按钮之前，我一定会先做一个自我祷告，事先跟上帝祷告，希望能够让我的直播进行的顺利一点。毕竟我还是一个平凡人，我也是会很紧张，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克服自己的紧张，走出自己的舒适区，然后不只是帮助自己，也帮助到别人。OK， 那当然就是所以不瞒大家说，就是一个非常紧张的人。平常我的话其实也不多，我是一个喜欢沉默的人。我喜欢聆听别人说话，但是为了成长跟表达自己，我还是会努力去展现我自己。我觉得这不只是鼓励到别人，而且这也是自己的对自己的一个自我挑战，希望我今天能够克服。OK， 那再来就是今天分享这个主题。但就是练习喜欢自己。人本来就没有完美的存在，都是包含着一些缺点啊，但相对来说就是也因为有缺点，但相对就会有优点。所以之所以会有这样的一个心情，常常我们人都是因为信心自我的信心不够就是说自己的信心觉得自己不够好，觉得好像看到别人做得很好，有时候甚至会因为自己可能学历不够，像我就是没有学历的光环，所以学历不够好，过去我看到别人做得好，我甚至会觉得自惭形秽，我会觉得自己非常不如人，然后觉得说好像自己会发现到很容易就发现到自己的缺点，然后我发现到自己的缺点，我甚至会觉得说别人可能也会看得到，然后就会自己可能就先打击自己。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过程，我自己就是一个这样的过程。那当然就是因为缺少了自信，所以才会老是看到自己不足的地方，所以才会觉得自己这边不好那边不好。那当然就是说，如果我们通常看到别人，你会不会有一张经验，你看到别人好，你当然就会记得想要去除了羡慕之外，你还会记得去称赞对方，但是与此同时你可能也会忘记说去好好的去鼓励自己一下，然后日子一久，可能就是慢慢慢慢就开始厌倦自己，觉得好像自己就是不如别人，慢慢慢慢就会真的就是我刚才讲的就是那种自惭形秽的一种心态就对了。我相信你并不喜欢自己吧，就像我一样，其实我很希望能够提升自己，喜欢自己。可是当你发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觉得你并不会。就每个人都很想要，并不想要不喜欢自己，可是当他发现到这个状况的时候，可往往自己却正在这样做，贬低自己。譬如说你可能常常会因为某些事情你去贬低自己，否定自己，你以为这样子可能就是一种谦虚，然后以为用这样的态度可能就会帮助你得到进步，可是到最后可能会换来更多的沮丧，然后日子就会变得好像是一种恶性的循环。所以如果你也是这样的人的话，就请停止跟别人比较吧。 OK， 你是不是常常也会觉得做自己其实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你是否会因为旁人的这个耳语啊，跟他的这个眼光的注视啊，就会觉得好像寸步难行，挚爱难行，甚至有时候你会觉得甚至连呼吸都无法自由。过去的我确实也是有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我把我自己的经验分享出来。那可是追求的做自己到底是什么意思呢？我觉得所谓的做自己讲的其实并不是一种毫无节制啊，会为所欲为，也就是过去时下曾流行，比如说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的一种态度。做自己应该是一种身段的一种伸展，也就是一种处于一种舒适的状态。OK， 那当然我们人是无法离群索居的，是
离群所居的去生活，但是我们却可以去学习去筛减一些尖锐的言语或是恶意的眼光，然后呢不去对他人也回报以同样这样子一个行为。所以呢我觉得做自己倒是很像是好像是把我们自己当成一个圆，用温柔去包围自己，然后也去圈住周围的人。如果只是像说利刃一样啊，总是割伤身旁的人，这样的做自己其实是比较像是一种任性，甚至会伤害到自己。所以日子是我们自己在过，那自己当然也是自己的。如果说你能够在你所处的世界找到一个平衡，那就是最好的做自己。那至于呢如何去练习喜欢自己呢，这里就要分享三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呢，就是不要让别人的眼光去决定你的样子。请不要让别人的眼光去决定你的样子，就是说不要活在别人的这个话语里面。那人无法让，当然没，就是人没不可能让每一个人都去喜欢自己。那所以也因此我们没有办法去讨好到每一个人。所以请你不要把最多的力气去花在讨好别人身上啊，事情总是会有轻重。那人也是，所以你要学着去挑选说什么样的人是对你最重要的，然后自己又应该去看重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事情。你只要让就是说你重视的人去喜欢你自己就好了，就以这样的一个大原则。那每个人的经历当然不同啊，所以眼光也会不同，跟因为这样所以每个人可能 要走的方向就会就是不一样不同，就是那当然志同道合就同行，道不同不相为谋，所以也不要强求。那我们的姿态我们的付出都应该是要对得我们未来对得起我们未来的自己，就是都是希望说现在的这个自己可以喜欢到未来的那个自己。这个是第一个方法，就是不要让别人的眼光去决定你的样子。第二个呢，找到让自己好的方式，而不是去盲目的去依循别人的标准。每个人都有对待自己的方式有自己看待事情的方式，有自己前进的方式，成长的方式。那不管那个是什么，只要是可以让自己更好就可以譬如说你去找到。自己的方法，然后去对自己好让自己觉得有进步有成长，那这样就好了很多女人呢在爱情里面她可能会去努力去对别人好讨好对方，可是往往就忘记了去讨好自己因为努力去爱别人却忘了爱自己。我过去也是这样的一个人，所以我经历过婚姻的这个失败。那总之呢，他们这样的女人，她们很容易用就是对自己不好的方式呢去对别人好，用不爱自己的方式去爱对方。像这样的状况到最后就会失去这个彼此的平衡，因为呢你挖空自己去填满对方，然后到最后你就会觉得开始空虚了，然后再去跟对方索求爱。所以我们常常会听到很多人说我都是为了你而牺牲啊，付出这么多，你怎么可以不爱我呢？这样是不是夫妻之间或情侣之间吵架，有时候往往如果说他们之间的爱不够平衡的话，往往就会有这种状况产生。当然不只是在爱情上，在亲情上也往往会有这种情况发生，因为很多父母可能他委屈在一段不够快乐的婚姻或者是人生中然后他就可能会很容易去在很沮丧的情况下就是或失望的情况下去对他的小孩说我做了这么多事都是为了你，我为了你我牺牲了我的工作，或者我为了你牺牲我的爱情，然后或者是我一切都是为你好，好像这个情绪上的这个勒索跟绑架。事实上并没有人要你不开心或是用不快乐的方式去爱人。你如果是用的是这种掏空自己的方式去爱人的话，你就会造成对方的负担，然后最后你就可能会埋怨自己，甚至你的身心灵贫乏了贫穷了，你会变成说你会再去恶性循环去索取对方就是要他来回报你的爱为你所失去的所付出的爱，然后希望他对方来回报你。这样当然这种这种爱人的方式是错误的。
那这根本也是一件很不健康的事情。那我以我个人的经验，我是过来人，我过去可能也不懂这个道理，也太过年轻了，所以我对爱的追求就是想尽办法，就是付出一切，付出一切去对对方好。我可能没有去考虑说对方需要的是什么，而考虑的是我用我的观点，我的方式去就是倾全力啊，就掏心掏肺去爱对方，然后等到对方没有相对的回应，我就觉得自己好像被掏空了，然后再强力的要去索回我付出的爱，就造成两个人的痛苦。那现在当然我就不会用这种方式，那所以现在婚姻就相对，因为我懂得去爱自己，懂得去平衡我的就是个人的这些爱自己的方式，所以我的婚姻生活当然就跟以前不一样，变得更加的美好，改善很多，这是我个人的经验。 OK 所以如果说你可以对自己好，而且是可以让自己是在一种充满快乐而且心甘情愿的情况下付出去爱对方，那这样你就不会觉得吃亏。因为呢，付出的人本身就是富有，就是一个充满爱的人。你给了对方爱，又等于就是给自己爱。你不会因为说不爱自己而去逼别人就要多爱你，你不会把自己变成在一个好像一个爱情的状况里面是属于一个很贫穷的人永远总是在对别人乞讨爱。就像我过去常说，要先爱自己，你才有能力去爱别人。所以你要先对自己够好，你才有这个力量呢去对别人好。否则你所要的爱都只是一种乞讨，一种索求。你都给不起自己了，你怎么还有能力去给别人？你都对自己不好了，又如何去期待别人对你好呢？对不对？等于说你要先尊重自己，别人才会尊重你。所以你应该要先舍得对自己好当然你要先。当然我们要先去付出嘛，要先去照顾家人啊，要先用同理心去体谅对方。但是呢，不代表你就是对自己很差，你应该让自己过是你自己喜欢自己的样子。你要看到的是你自己会开心，你能够取悦自己，你至少要先知道你自己要的是什么，不要的是什么，给自己设立一个标准。你自己还以一个女人来讲，就说你是一个女人，你是一个懂得对自己好得体打扮自己的一个美丽的女人。你并不会因为你付出在家庭啊，你就必须要失去让自己变得更美更好的权利，对不对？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一些经验。第三个我要分享的这个方法呢，就是在行事历上写下 me time。你是否有这样的情况，就是在周末的时候呢就是可能就是你会像我个人我可能会很喜欢在有空档的时候，然后就挑一本好书，然后找一个我觉得舒适的角落，然后我就在那就放一段我喜欢的轻音乐，然后我就开始就是埋头阅读起来那个就是可能是我最觉得是对我自己最好的时光。这样子我可以享受我自己，或者是说找一个清静的下午，然后可能家人都各自忙各的时候，我就放起这个具有中国风的音乐，然后就摆上我的文房四宝在这个在我的桌上，然后就开始在练习我的书法就是我常常会做这些事情。但是呢，有些人他可能会忘记如何去独处，因为可能大部分的人可能现在因为现在科技发达，现在普遍大家都会使用手机，所以很多人可能到最后就是只要一闲下来，他就急着先盯着手机看，然后甚至有些情侣可能他会特别看说，哎，我的他怎么还没有回简讯给我，已读不回还是怎么样？别人说他不断的在滑手机，就是忘了陪伴家人，也忘了就是自己分内该做的事情，就是拼了。就说等于对方没有办法回应的话，可能这个人他也变得不知道如何去独处，甚至要拼命的去找别人来作陪如果说你是这样的话，真的要想想好好的想一想，你是不是错过了很多东西，错过了什么？不管身边有没有人陪，每个人到最后真的
就是要跟自己相处一辈子的，你说是吗？我们自己都是就永远都是自己长远而亲密的朋友，听着、哦、自己永远都是自己最长远而亲密的朋友。如果可以的话，我会建议你、在你的行事历上呢，就是写下一个 me time， 就是属于自己的时光、把 一个礼拜，当然不可能每个人天天都有闲暇，就说、像我是很有空的一个家庭主妇，这样现在又是隔离的、状况，所以、没有那么多事情，所以我是每天都可以拨一些时间给自己的。那有些人他不一定，他可能就是、他有工作啦，他公司两边忙嘛，那没关系，你可以就是在一个礼拜至少选一个礼拜之内选一天，或者是一个下午，或者是一个早上，或者是一个晚上，就把那个时间呢把它圈出来，然后把它好好的保留下来。这个时间呢不要给别人，就是只保留给自己。你要先懂得去珍视自己，爱自己，利用这段时间呢、去培养你的灵性、可能去做一些阅读啦，或是做一些对自你觉得会让你觉得快乐的事情。有时候可能只是看一场电影，或者是说就是去喝个下午茶，或者去泡泡汤啊，这些不一定要找人作陪，你试着学着和自己相处，就是把这个时间呢这个时段留给最重要自己。如果在台湾的话，我可能就会会去找一个这个美容的这个 SPA 的场所，可能就去做这个护肤啊，护脸护肤啊，然后就去完完全全去享受这个人的这个时光，去、对待自己。过去的 我在台湾也常常这个样子做，我觉得是很有帮助，可以消除疲劳，然后也可以、就是让我那段时间可以放空，不去想任何事情，或者是利用那个时间去想一些什么事情。总之呢，世界上没有、两片一模一样的叶子，也当然也就没有人是长得一模一样。OK， 我们生活中的我们当然也是都是独一无二的，不论是我们的长相啊，我们的性格啊，我们的爱好啊，我们的心理等等，都是人人都是不同的，所以我们要学着去做自己，也要练习去喜欢自己。很多人当然就是会、都有羡慕的人，有时候你、可能你也希望说自己能够像他们一样啊，被人羡慕啊，但说不定别人在别人的眼光里，你才是他羡慕的对象，只是你没有发觉到自己 是值得，觉得自己是值得被爱的， 值得、去、拥有更好的。所以每个人呢，其实都有各有优点或缺点，没有一个人是完美的。所以呢，一味的去注重自己的缺点，你当然你的优点渐渐的就会被自己所忽略。那所以自己是可以跟自己是最好的，也是最独特的，要相信、你自己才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所以从现在起呢，请停止跟别人比较吧、请你好好的练习如何自己去爱自己。好，就是刚刚我分享简单的再稍微分享一下，这个 repeat 一下。第一个就是练习喜欢自己， 第一个就是不要让别人的眼光去决定你自己的样子。第二个要找到自己让自己好的方式，而不是依循别人的这个标准，不要找到让自己好的方式，不要盲目去依循别人标准。第三个就是在行事历上把对自己好的时间，就是写下 me time， 完全让那个时间完完全全属于你自己。那一个懂得自我欣赏的人，他会感觉到说啊，连宇宙万物啊都可以与他惺惺相惜，好像互相爱怜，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呢，成为自己喜欢的人，就可以变成一个与众不同但是又不随波逐流的人。当然这个世界繁杂，生活万象，我们都可以活得简单纯粹，然后单纯的学会爱自己、就是可以做一个被自己喜欢的人呢，我们想想都是不是觉得很开心。一个懂得欣赏自己的人，你的眼目所及就尽是美好。那我们的生活呢是多元的，学会爱自己，让自己去喜欢上自己，那自己内心就会变得温柔而丰盛而充盈。唯有你对自己满意了，你浑身就会散发这个正面积极的能量，别人也会被你的气场所吸引。
做一个懂得爱护自己的身体，呵护自己心灵的人。你唯有先自己好好先爱自己，给自己幸福，每一分每一秒用心的去看待自己的生活，你便可以活出自己最好的每一天。OK， 透过我今天的这个个人脸书直播呢，我希望能够缩短你学习的成长的时间，不断的朝着自己想要的生活迈进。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欢迎你在下面留言或是按个赞，这对我都是一个很棒很大的这个支持与鼓励。那追求梦想都得付出代价，但是什么而不做而虚度人生代价最大我十多年前，我曾经是一位经济拮据的单亲妈妈，仅仅因为一个简单的决定而改变了我的一生，得到了未曾想象过的生活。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想要了解时间、财富、自由的秘密，赢得自信与健康的生活，都欢迎你私讯我，也许你也可以得到你梦想中的生活哦。谢谢您的收听，我是宇宙公民的安夫人，我们就下一次影片再见咯，拜拜，祝各位有一个愉快美好的一天，拜拜。